过去了，压过来，漂亮！哎呀，这一下应该对的，漂亮！这个4你看这几下都是，这是邱建良职业生涯中打得最艰难的一场比赛，不仅要明防对手施展的各种违规招式，还要按守裁判临时定下的特殊规则。老外本想买通裁判，在主场黑掉邱建良，结果邱建良化身坦克，火力全开，疯狂暴揍他。这位联合裁判的老外就是来自埃及的本土拳王艾哈迈德·伊斯梅尔。作为埃及皇室后裔，这家伙不好好当他的大王子，却偏偏选择这项危险又刺激的运动，以此来证明自己。再加上他是家中的独子，这就导致父母对他几乎有求必应，特别的娇生惯养。能在21岁的年纪就取得18连胜的耀眼战绩，这其中肯定少不了金币的打点。先不说他的实力如何，最起码在埃及这个地方，绝对可以做到拳坛上的只手遮天。本场比赛，他的对手就是来自中国的坦克邱建良。此时年仅29岁的邱建良已经斩获了羽量级的世界第一，一路的风风雨雨也是让他始终坚信正义可以战胜邪恶。所以，艾哈迈德那些不为人知的小把戏，在邱建良面前根本不顶用。话就不多说了，让我们来看一下邱建良在擂台上的精彩表现。随着裁判一声令下，比赛正式开始。黑色短裤是中国选手邱建良，白色短裤则是埃及选手艾哈迈德。21岁的艾哈迈德能与29岁的邱建良打比赛，那绝对是多少职业拳手毕生的梦想。然而艾哈迈德不仅不以此为荣，居然还妄想联合裁判当场黑掉邱建良。要知道，此时的邱建良也是荣获羽量级世界第一的位置，正处于职业巅峰，能打17，再加上出生于平凡家庭的他，能到如今的地位，全靠自己的辛苦付出。所以对于艾哈迈德这种投机取巧的行为，邱建良可谓是十分憎恨。不过，既然老外敢将主意打到他的头上，那必定要用绝对的实力给他一点颜色看看。典型的埃及式的进攻方式，拳法的大规模的速攻，对。漂亮！直下打上的一记扫踢。哎呦，这个真的是啊！实话说啊，邱建良这种挂腿的扫踢，并没有太多击倒过的。但是呢，我觉得这个能给对方心理上造成一个巨大的特别大的影响，就是有一种冷不防被对方的这个突施冷箭给打了这么一下。没错。就是对对方心理建设是一个打击和摧毁。比赛才刚刚开始，邱建良就击倒了对手一次，足以看得出来，艾哈迈德虽然有刷子，但绝对不多。不过邱建良也并没有因为拿到优势而放松丝毫警惕，毕竟这家伙是从小就接触的泰拳和自由搏击，就算18连胜的战绩中有水分，那实力也绝对远超一般人。反观艾哈迈德，此时也表现得十分小心谨慎。与以往比赛为所欲为不同的是，站在他面前的可是大名鼎鼎的世界冠军。即使已经打点好了一旁的裁判和最终判定人员，但邱建良在世界体育组织还是有一定分量的。如果表现得过于明显，那很有可能会得不偿失。这个伊斯梅尔的爆发力还是非常不错。邱建良也要小心对方的这种进攻。对。而且对手很年轻啊，这个刚刚21岁，这个有时候会冷不丁的来一次重击啊。对，所以说你预判的是这个拳怕少壮嘛，那他的这个肌肉力量啊、反应速度啊，这个一定是在一个这个相对很好的这个状态。是，而且呢，这个在身高臂展上两个人是差不太多，但是呢，这个身高，看这家伙杂乱无章的大摆拳，就知道家底有多么的殷实。他这2把刷子，可能连我们国内少年组的水平都拿不到。如果不是有着裁判明里暗里的偏袒与帮助，那艾哈迈德说不定早就已经被打哭了。而邱建良作为智商最高的智慧型选手，也并没有打得过于激烈，看似是他与对手的抗衡，但实则却是与裁判与规则的较量。如果一上来就不给老外一点面子，那气急败坏之后，说不定会做出什么丧心病狂的事情。所以这就要求邱建良在给足对手脸面的同时，还要保证自己的安全。现在更多选择是直线的压制。对。刚才是中了一嘴，真的转换自己的职责。我们看邱建良、邓泽奇啊，包括赵春阳都开设了自己的这个拳馆。对啊，这样桃李天下的这种心愿，我觉得还是非常值得鼓励。因为他们经过这个摸爬滚打呀，有丰富的经验，就你传授给更多的年轻的朋友。对，把自己的技艺再传承下去啊。刚才这个伊斯梅尔是选择了直接蹦起来啊，在空中出拳。
经过一个回合的试探，艾哈迈德绝对是已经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就他这三脚猫功夫，在邱建良面前根本不足挂齿。反观邱建良，只要抓住机会，那必定会用连续的组合拳招呼到对手的头上。要知道，羽量级世界第一这个称号，对于邱建良来说只是锦上添花。就算没有挑战成功，那他的实力也是大家有目共睹的。俗话说，授之以鱼，不如授之以渔。对于中国拳坛未来的发展，邱建良也为此付出了巨大的贡献。所以，开设拳馆，想要培养出更多的中国勇士。因此，像艾哈迈德这种只会歪门邪道的邱建良，必须要尽快扫除。这个空军的住所以后呢，是不太能到处参观的，我们也并不知道这些选手的训练的过程。但是给我们的感觉就是这些选手的这个爆发力都十足，而且不太怕拳。对，上来之后，其实刚才这个严博老师也说，这个是典型的这个埃及的风格的打法。所以我们也不能说以偏概全，说所有埃及选手都是这个风格。至少今天这登场的这些选手，大概的主流方向都是很热衷于这种打法。是的。这才是第二回合，艾哈迈德就已经露出了自己的狐狸尾巴。只要遭受重击，那绝对会消极搂抱，等待裁判的介入。而这也绝对是邱建良打得最憋屈的一场比赛。一旦被这家伙盯上，那不仅没有施展动作的空间，还会直接被打乱比赛节奏。再加上这是在埃及的地盘，所以台下的观众都是为艾哈迈德加油助威的。但越是艰难，邱建良必胜的信心就更加强大。艾哈迈德无论施展什么样的动作与招式，他都能在第一回合做出相应的反击，能与邱建良打得有来有回，且不落下风，也算得上是一个天才。说吧，可以这么说啊。第二回合的话，我觉得其实这有待商榷。第三回合，邱建良的优势应该没什么争议。邱建良再次做起摇闪步近身，李斯米尔好像看到了希望一样。毕竟能跟世界第一在3回合当中打成平局啊。对。这已经是可以出去，是吧？吹一阵子的了，吹一辈子咱先不说啊，可以吹一阵子了。邱建良有些急了，我的心态有些焦躁。对，应该还是这个情绪上有一些受影响。是，没错。全程都在挨揍，且被击倒读秒过一次的艾哈迈德，绝对体会到了人生中最大的一次打击。作为当地的公子哥，既然有财力称霸埃及拳坛，那就应该老老实实的做人。而不应该异想天开的想要夺走邱建良最引以为傲的冠军金腰带。要知道，在擂台打出了数十年的邱建良，其中付出的辛苦和努力是他远远无法想象的。居然仗着财富通天和父母的宠爱，就想轻易夺走其他人打拼了半辈子的东西，相信暴怒的邱建良一定会让他感受一下正义的力量。对，这人已经开始跑着打了，伊斯梅尔。感觉他可能没有做好这个4回合的准备。对，你看这几下都是又再次倒地，裁判直接读秒了，认为太消极了吗？我刚刚并没有看到进攻。我是认为他这个整个把身体抡出去之后，然后顺势倒地啊，可能有借这个机会喘息的这个是一个非常明显的喘息的缓解的这个小伎俩吧。艾哈迈德现在肯定已经在心里破口大骂了，赢不了就算了，想输也输不了，只能全程承担着邱建良施展的一系列重拳打击。能与世界第一打到现在，那艾哈迈德绝对能吹嘘一辈子。不过他千不该万不该将小心思打在邱建良的身上，如果不是因为邱建良顾及他皇室后裔的面前，那说不定早就已经被打得彻底躺尸了。以为主场优势和裁判的庇护就能夺得冠军金腰带，未免想的也太好了。真当观众和世界体育组织都是傻子吗？堂堂世界第一，如果输给了一个21岁的小伙子，那绝对会被人笑掉大牙。很典型的这个动作啊。好，最终邱建良成为以巨大的点数优势拿下了比赛的胜利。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大家觉得邱建良本场比赛的表现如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